大家好，我是大家老朋友王纯阳道长。今天呢，来和大家聊一下昆仑山比较恐怖的诡异的地狱之门，尸骸遍野，无人敢闯。天茫茫，野茫茫，风吹草地见牛羊。在牧人们的眼中呢，草肥水足的地方就是他们放牧的天堂。但是呢，在昆仑山生活的牧羊人却宁愿因为没有肥草吃而使牛羊饿死在隔壁的滩上，也不敢进入昆仑山那个牧草繁茂的古老而沉寂的深谷。昆仑山死亡谷被称为昆仑山的地狱之门，作为世界五大死亡之谷之一呢，显赫于世。在我国昆仑山脉附近有个鲜为人知的纳楞格勒峡谷，可是呢，它在世界上却名声显赫，为世界著名的五大死亡谷之一。它东起青海布伦台，西至沙山，全长105千米，宽约33千米，海拔3200米至4000米。在谷地南有昆仑山直插云霄，北有祁连雪山阻挡着北国寒风。整个谷呢，地处在纳楞格勒河的中上游地带，它周围是由紫红岩、砂岩组成的中高山带屏障，湖泊清澈见底，微波荡漾。那我们呢，就来说一下关于昆仑山的一些神秘的传说。我们前面说了，在昆仑山生活的牧羊人呢，宁愿让牛羊没有草吃呢而饿死，也不敢进入昆仑山那一个古老沉寂的深谷。这个谷地呢，即是死亡谷，谷里四处布满了狼的皮毛、熊的骨骸、猎人的钢枪以及荒丘孤坟，向世人传递的一股阴森吓人的死亡的气息。在1983年，有一群青海省阿拉尔牧场的马呢，因为贪吃谷中的肥草而误入了死亡谷。因为冒名冒险进入谷地寻马，几天之后人没有出现，而马群却出现了。后来他的尸体在一座小山上被发现，衣服破碎，光着双脚，怒目圆睁，嘴巴张大，猎枪呢还握在手中，一副死不瞑目的样子。让人不解的是，他的身上没有发现任何的伤痕或被袭击的痕迹。这起惨祸发生不久后，在附近工作的地质队也遭到了死亡谷的袭击。那是1983年的7月，外面正是酷热难当的时候，死亡谷附近呢却突然下起了暴风雪。一声雷吼伴随着暴风雪突如其来，炊事员呢当场晕倒过去。根据炊事员的回忆，他当时听到一声雷响，顿时感到全身的麻木，两眼发黑，接着呢就丧失了意识。第二天队员们出外工作的时候，惊异地发现呢，原来之前的黄土已经变成了黑土，如同灰烬，动植物呢也已经被全部击毙。地质队迅速组织起来考察谷地，考察后发现该地区的池呢极为异常，而且呢分布范围非常广，越深入谷地呢，池异常值越高。在电磁效应作用下呢，云层中的电荷受谷地的磁场的作用，导致云层放电，使这里呢成为多雷区。这种推测呢是对连续发生了几个事件的最好解释。科考队的调查呢进行了整整一个夏天，结果查明了下列事实。第一呢，首先这种现象呢仅出现在纳楞格勒河中游的谷地，好像雷云呢被峡谷吸进去集中起来似的。据测定呢，在这一带靠近山顶的地方有1000至3000高斯的强磁象。其次呢，河流中游的地层是由三叠纪的火山活动形成的，其主要成分是强磁性的玄武岩，而且中游的广大地区呢都有这样的玄武岩。为此呢，科考队将其原因归结于强地磁的反应，这个磁力呢招致局部打雷。再者呢，纳楞格勒河的中游啊，夏季的湿气流容易被昆仑山阻挡，集中在中游的谷地。由于上空带电的对流云或者雷云的影响呢，这个地区地表的大气电场增强，经常引起与圣阿尔摩火同样的尖端放电现象。反复打雷呢，使得这一带缺少高大的树木，但是呢，这里牧草茂盛，所以呢，牛马前来喜欢觅食。而一旦引起放电现象呢，牛马和人自然成为了雷击的目标。至于尸体的消失，或者与这一带覆盖着的冻土有关。厚达几米的冻土层呢，可以说是已经变成了巨大的固体蓄水库。
一到夏天，气温上升，则变成沼泽地。沼泽地呢，会立即把尸体淹没、隐藏起来，难怪呢，人们找不到了。纳楞格勒峡谷之谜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稀少的自然现象。好了，谢谢大家的观看，再见。